你怎么喝了？你在干嘛？想喝。我上次被抱走的绿萝，我今天可以抱走吗？这是绿萝哈，不是绿萝，就是。这是绿萝好吗？来，我讲一个方法，你看见吧？因为我不要再写口人的意见了吗？好水，这个这么大，这真的八面吗？我以为很轻，他老公就忘了什么。哎，这个沙发我能搬回家吗？早知道化了妆。那可以挺好的，哎呀，都是我的。这里哎，这个光不错。我想拍那个，你知道那个吗？就是我讨厌坏天气啊！我知道了，我按了变亮。你去哪儿？跟我一样深。没有，这个好好看，你等我看视频就知道。但是这个就是，我跟你讲，这拍照绝美。我拍照，你别录视频了，我拍照。谁呀？你。哦、不，我叫录视频。先拍照，好。先拍照，是拍照绝美。你看。你知道那个吗？就是我讨厌坏天气。